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三味书屋，我是志恒，每天为您提供新内容，专注于各位中老年朋友的情感疏导、养生健康、心灵陪伴。您的到来是志恒最开心的事情。每个人到了晚年，都会希望自己能够安享晚年，幸福生活。幸福的晚年是每个老人都向往的，但晚年生活的幸福很大程度取决于老人与子女之间的相处关系上。很多人认为自己一辈子为了儿女操劳，儿女就应该在自己的晚年时对自己好。可现实生活里，那些晚年幸福的老人都是怎样跟儿女相处的呢？三个70岁老人的经历告诉你，想安享晚年幸福生活，请对儿女做到三不要，可让自己安享晚年生活。一，70岁的赵女士。我觉得人到了晚年，对儿女不要祈求能够得到相同的回报，也不要对儿女抱有更高的期待，平静地过自己的生活。儿女孝顺是自己的福气，儿女不够孝顺自己，也要把自己的心态放好，那都是自己的孩子，不要怪罪他们，都是自己生的。我有一儿一女，平时都觉得他们还算是不错的，过年过节时他们都会回来看望我们老两口。我曾感觉自己的老年生活真的很幸福，有儿女的回家看望真是很好。可老伴一场脑溢血后，儿女们说各自的不易和忙碌，把不能动的老伴留给我一个人照顾的时候，我才发现原来是我想的太过简单和美好了。老伴在医院里住了2个多月，我还请了护工，本以为儿女还会有一个人请假陪伴着我一起照顾老伴，可他们看到有护工还有我，觉得他们在是多余的，而且他们工作也很忙。我不是不理解他们，年轻人要打拼，要工作挣钱养家。有时我也庆幸我和老伴有退休金，有医保，我们还有一定的积蓄，要不再为医疗费让他们兄妹不和，那我就罪过大了。我现在也想明白了，养儿育女是一种责任和义务，不能把自己的晚年生活都寄托在儿女身上，还是要靠自己，靠与老伴相互搀扶着过好晚年生活。不要对儿女期望太高，因为有所期望必会有所失望的。不期望他们，他们孝顺了是我们的福气。二，70岁的老张。我觉得人到晚年，不要太拿自己当回事了，不要插手儿女们的生活。他们询问到我们，我们可以给出自己的建议，至于最后他们怎么做，那是他们自己的主意，不要参与。好与不好说多了会招人烦和不待见，到最后弄得儿女嫌弃你。我和老伴儿来儿子家帮忙带了几年孩子，期间儿子跟我商量着想再贷款买套学区房，一来可以为孩子以后上学做打算，二来也可以作为他们小家庭的投资。我当时觉得儿子本来生活的就不富裕，虽然没有贷款，可他跟儿媳两个人的工资也不是很多，况且家里是一对双胞胎的儿子，以后用钱的地方太多了，应该多存些钱。可儿媳不是这样想的，她觉得现在苦一些将来会更好的，等孩子不上学了，那套学区房可以用来租，也可以因增值得到更多的价值。我就是觉得拿不知道的未来去赌很不靠谱，就很生气地带着老伴回了老家，不管他们了。可现实却是儿子咬牙买了学区房，房价也上涨了很多，他们一家人搬到学区房里陪着孙子上学，把老房子出租了，虽然苦了几年，现在已经很好了。儿子因为有了压力，在工作上也上进，现在做得很不错。后来我也明白了，人到晚年，
很多时候看不清情况，不懂很多东西。孩子询问是他们的孝心，而做老人的要知道自己的分量，千万不要随手插手儿女的生活，随他们自己的意愿，在能力范围内，我们能够帮的就帮一把，毕竟孩子们也不容易，过后他们也会记得你的好。三，70岁的安女士，父母会在心里不自觉地偏袒那个没有什么出息的孩子，觉得他不容易，应该多给予一些父母的爱和资助。可父母不知道自己这样做往往会导致儿女们不和，到了晚年谁也不会主动管老人，等到老人真正需要照顾的时候，儿女们互相推诿，谁都说对方被父母善待，应该多照顾父母，这样的结果就是老人自己受苦。我家小儿子从小被宠坏了，学习不好，也没有什么技术，打工挣的都是辛苦钱，娶了媳妇后偏要把我的房子过户到儿子名下才行，我也是没有办法，大儿子自己挣钱买房，自己出了首付，到现在还还着贷款，我的那点退休金也一直被小儿子一家惦记着，我自己也没有花多少。前段时间我不舒服，想着去大儿子家跟着他们，大儿媳退休了，想着可以多照顾我一下，可大儿子说我平时对待小儿子更好些，他没有得到我什么财产，所以理应在小儿子家养老。小儿子两口子平时上班忙，家里就我一个人，不舒服也要自己起来给自己做口饭吃，我真的是有苦说不出来的。因为我唯一的房子已经过户给了小儿子，自己的积蓄也给小儿子结婚用完了，只有这点退休金在手，我现在越想越后悔，如果我当初公平些，不把房子过户给小儿子，他们哥俩也不会这样对待我，这以后我的未来只能是去养老院了。儿孙自有儿孙福，作为老人，想要安享晚年生活的幸福，就要学会与儿女之间的相处，不偏心过头，也不参与儿女的小家庭事务，更不对儿女期望过高，从年轻时就要有为自己养老的打算。现在不再是养儿防老的时代了，儿女们自己忙碌的应接不暇，他们不啃老就是孝顺，所以说人到晚年要有一个好的心态，有一个好的身体，更要有自己的养老钱，想开些，不要再为儿女思考他们的日子怎么过，而是学会让自己过得开心快乐就好。好了，这篇文章到这就结束了，建议大家一定要发给身边所有的中老年朋友们看看，也不要忘了右下角点击订阅，和志恒相约，每天不见不散，我们一起成长，一起幸福。